人到中年，少吃大鱼大肉，多吃粗粮荞麦面，因为是纯粗粮的，不含一点小麦精粉，所以糖分很低，膳食纤维很丰富，特别适合30岁以上的人群食用，早餐晚餐代餐吃，非常简单方便，煮面拌面都可以，吃法多样，而且不容易长胖哦，减脂期的朋友可以放心大胆的吃。今天活动真的很便宜，买的越多越划算，点击左下角就可以下单带回家了。别再吃米饭了，糖分太高了，赶紧趁活动多囤点这个纯粗粮荞麦葱油拌面。它是纯粗粮的，选用东北黑土地上种植的荞麦，多道程序研磨成细粉，老师傅传统手艺做面，不管是老人孩子都能放心食用，口感劲道爽滑，麦香味十足，非常的营养健康。现在很多高龄人群都已经拿粗粮代替主食，想吃粗粮的朋友们抓紧时间安排吧，刚好今天赶上厂家直销，整整一大箱还不到一瓶水钱，赶紧多买点吧。我就不明白了，都2022年了，这个价格又贴心又好吃的黑荞麦新面竟然还有这么多人没有吃过。今天我把话放在这里了，凡是通过这条视频下单的朋友们，我们不仅给你厂家直销价格，如果你还不信，花几秒钟看一下链接，我就放在视频下方了，试一试你不吃亏。我们这个黑荞麦面都是非油炸的，都是选用高品质的黑荞麦的麦芯，这种麦芯做出来的杂粮小面不仅劲道爽滑，还非常营养健康，每一口都是杂粮荞麦香，让你吃得舒坦得很，别犹豫了，早吃早享受，赶紧点击链接囤货吧。